我们现在要复习的是以前的第二章，就是物质的世界。这个是我们考试可能会去会考的一些重点。我们要请你会分辨纯物质、混合物、物理变化跟化学变化。但这个其实用最后学过的粒子观点来判断是比较好、比较好的。当初在这里头就这样呼隆呼隆这样讲过去，并没有用粒子观点来解释。然后讲一下三态变化，然后呢检验跟物质分离的方法，然后还有一个我们的计算叫重量百分浓度，如何去做计算的一些题目是不用算的，然后还有了解熔解度的意义，就是我们学习的重点在这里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要认识所谓的物质，还有所谓的物态。先讲的是物质，我们前面教过了，物质就是具有质量占有空间的。具有质量占有空间的叫做物质，然后呢做成一种特别的东西，有特定的形状，有特定的用途，叫做物质。铁钉、铁椅子、铁锤叫做那个头啊，叫做物质。铁叫做物质，铁叫做物质啊。方糖、白糖、冰糖都是所谓的物质，糖是所谓的物质，糖是所谓的物质。那我们基本上我们研究的是物质的性质。我不管你是铁钉还是铁椅，我闻的就是铁，我研究的是铁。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，铁怎么样 OK。 要说物质具有质量占有空间，能量没有质量不占有空间，但是呢它会促进物质会发生变化，不管是物理变化或者是化学变化。物质发生变化的时候，通常就会伴随能量的进出、吸收或者是放出来。我们有这些能量，我们大部分都会提到，比如说三年级一开始没多久，我们就会教动能跟位移，动能跟位移啊。然后呢，三下快要结束的时候，跟三年级下来刚开始的时候，会教所谓的电能。这叫所谓电能，反正是未来的事情。能量促进它的一些变化。物质有分作纯物质跟混合物。什么叫做纯物质？纯物质的组成一定有一定的性质，有一定的熔点，有一定的沸点，有一定的比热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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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什么叫做组成一定？我们当初就讲过，我们学完原子说。学完粒子观点的时候，我们很清楚，所谓的组成一定，就是里面构成的原子的种类、数目、排列方式是固定的，有一定的种类、一定的数目跟一定的排列方式，所以一个东西还有一定的性质，这种叫做纯物质。混合物就是有两个东西放一起，但是没有一定的比例，所以也没有一定的性质。糖水。糖加水可以很甜，可以不太甜，不太甜。糖可以多一点，可以少一点。泡咖啡，咖啡可以多一点，可以少一点，不一样。所以叫混合物，它有两种以上的东西，没有一定的组成，没有一定的性质。我跟你说过了，你在台湾的参考书，甚至台湾的课本，都告诉你。纯物质分成所谓的元素跟化合物，这个说法是错的。元素是个概念，是一个组成东西的基本物质的概念，它不一定是纯物质。可以各位看过了，这一缸子里面有氧，有臭氧，是不是元素？是，是元素，是有氧原子。那是不是纯物质？不是，因为还有两个东西，氧跟臭氧。所以那观念是错的，观念是错的。那这个解释性比较用什么的历史观点来解释，我们未来再说。你只要知道，虽然有人这样子写，虽然考试这样子考，可是那个观念是错的，观念是错的。那我们有刚才讲说什么元素跟化合物，那什么叫化合物？是有两种东西用一定的组成结合的，就叫做所谓的纯物质，叫所谓的化合物。刚才讲过了。什么叫做一定的组成？就是构成元素构成的原子的种类、数目、排列方式是固定的，叫做所谓的一定的组成。这种东西叫做化合物，然后它就是纯物质，有一定的组成，
有一定的性质类，一定的组成，就像讲过一定的种类、一定的数目、一定的排列方式、排列方式。那一种东西叫混合，一种东西叫做化合。混合就东西拉在一块就叫混合，拉在一块就叫混合，放在一起。那原来的东西还是存在，所以原来的性质不会消失。糖加水喝起来是甜的，那个糖的性质还是在，还在，叫做混合。好，所以硫粉跟铁粉拉在一块的时候，吸铁跑过去，磁铁跑过去，铁粉还是会被吸上来，还会这样，铁的性质没有消失，所以叫做混合。那化合就不一样，化合是两个东西结合成一个新的物质，通常原有的性质就会消失，原有的性质会消失不见。当然，那个硫跟铁啊，这以前课本的例子啊，把硫跟铁放在一起啊，烧一烧变成硫化亚铁之后，你再拿磁铁去吸就吸不住了，那个铁的性质就消失了。那我们讲过了，氢跟氧化合成水，什么氢有可燃性，氧有助燃性，化合出来的水呢，既不可燃也不会助燃，所以性质都没有，所以这叫做化合。接下来就叫化合，所以呢，这个是混合跟化合的不同，混合跟化合的不同，好让你能够了解，大概情况是如此这般 ，OK 吗？请问有人有问题不？无，很好。